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汽车微报，我是风云。今天是3月23日，星期四，一起来看看今天都哪些汽车资讯吧。近日，海外媒体曝光了迈凯伦 BP23 的首张预告图。这款全新三座超跑由迈凯伦个性化定制部门 MSO 定制打造，使用迈凯伦最新的混合动力技术驱动。车型代号中的 BP2 表示这是来自 MSO 的第二个定制产品。3表示它的三个座位。该车的推出指向经典跑车迈凯伦 F1 致敬，同时仅生产106台，并预计于2019年正式发布。未来将取代迈凯伦 P1， 成为迈凯伦旗下的旗舰车型。纳智捷全新 U6 SUV 将于4月19日在上海车展正式上市。新车继续沿用纳智捷最新的家族式进气格栅设计，车身采用了溜背式设计，而且全系标配 LED 头尾灯。内饰方面，新车中控台将配备12寸屏幕，并搭载 Think 加 3.0 车载互娱多媒体系统，共提供 1.6T、1.8T 两款动力系统，共7款车型，预售价区间为13至16万元。下面来看一组东风日产新款奇骏的谍照。该谍照车型是一款七座版，意味着新款奇骏也将加入七座阵营。新车在外观设计方面进行了调整，比如前脸采用了最新的家族式风格，前进气格栅尺寸与现款车型相比明显大了很多，并且中间的微型镀铬饰条也更为粗壮，雾灯也调整为矩形设计。动力沿用了现款车型的动力总成，并提供 2.0 升和 2.5 升两款自然吸气发动机供选择。这款车将会在4月6日上市。日前，大众正式公布了一张小型 SUV 的建模图。这款全新小型 SUV 可以看作是此前大众 TROC 概念的量产版本。新车采用了最新的家族式前脸设计，六边形格栅与大灯组相连，看起来非常时尚。车身线条设计突出，看起来就像缩小版的途观 L。计划于今年6月正式发布。未来该车还将在中国进行生产。日前，有国内媒体曝光了一组红旗全新 SUV HS7 的最新内饰谍照。该车中控台造型十分宽大，仪表盘以及空调出风口等细节都运用了较多的矩形元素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该车配备了时下流行的电子挡把，科技感十足。一组东风瑞达起亚 K2 Cruise 的类似谍照被曝光出来。这款车的车内设计与全新 K2 三厢版轿车保持一致，可以看到的是使用了红色加黑色的双拼类似配色，在车门类似板等部位的镀铬装饰也更改为红色设计。据悉，这款车有望在第二季度上市。好了，以上就今天汽车微报的全部内容了，欢迎大家点击订阅关注我们，